个问题就是问到偶像，就是请问 Audrey， 你曾经有过偶像吗？或现在有偶像吗？没有，一直都没有。是啊，是因为爸爸的教导吗？所以20秒就这样过去了。对，就这样过去了，就时间没有了。好，那第二题就是，大家提到你们都会关上天台，那你会觉得厌烦？不会啊，那是他们的创作咯。所以那如果有人身上被贴上了一个他不愿意贴上的标签，那你觉得他应该要怎么面对？把他想成是创作咯。所以你的意思是说，把他理清。那是别人的事情，不是你的事情。是的，是的。就是要把它分开一下。对啊。这么短可以吗？那你好好的把东西放好。我没放好。手吧。有点手忙脚乱。希望你放。多一点可以啊，没有关系啊，仿钢之外也可以这样啊。可是因为像比如说像有些时候学校里面是每天都要去面对这样的状况，而且一天可能要面对很多次，每天都有很多创作可以欣赏。所以但是心情上的切割具体来说到底应该要怎么做？就是每天可能跟人互动的时间大概8小时吧，那留给自己创作的时间可能也8小时吧，这样子来切割。留给自己创作的时间？对啊。什么意思？就是你花8小时欣赏别人的创作，那也要有8小时创作来贡献给社会。哦，这样子，了解。你真的有在录音？我有在录音。我没有录音，我没有。这期有什么？留给自己8小时创作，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你刚刚说如果都是别人的创作，不管是标签还是什么，不会好像难以切割开来吗？那但是如果一天有8个小时可以留给自己，不管是用来创作或者是做任何就是由自己所主导的事情，就比较不会有不平衡的状况。那我讲一个具体的状况，就是比如说有人就是被在学校被称为笨蛋，对，而且一天就是在学校的时间里面不时都会有人叫他笨蛋，最多就8小时嘛。所以你觉得这个人就是回来的时候，可以做一些让自己开心的事情，情绪转换，可不要绕在那个变笨蛋的两个字的意思。好，了解了，就是另辟战场。也可以这样子说。那第三点就是，您认为天才？就是有一些天生的才能吧。比如说。都可以啊，任何人都有天生的才能。那在你周遭，你跟我看到是天才的，比如说朋友或者是家人或什么，大概都是哪方面的天才？好比像说，像您也是，我觉得有非常好的组织整理的这个天才。好高兴，还有事实上，对啊，那刚才的那位摄影师也是啊，对于光的运用啊，就是影像的运用等等，我想很容易就可以看到彼此天生的才能吧。所以如果像刚才说，在学校有人说，是笨蛋，那可是他有某一方面的才能是你所没有的，那也可以邀请他来一起创作。所以感觉创作是一个很好的疗愈方式。对啊，因为只要创作的时候，当然就是大家彼此接长补短嘛。像我日文就讲得很不好。可是你没有想要把它学好吧？也不是。好，了解。这个说到笨蛋，我倒是想起来，因为像关西那边，其实有些漫才的喜剧演员，对啊，他们就会针对笨蛋这个去发挥得很好。是的，是的。甚至有团体是以笨蛋为对啊，有这样的段子。所以我想你的意思大概表象是这样，就是当你自己运用了这个词的时候，那就是你的创作嘛。那对方创作的环境跟你创作的环境如果能够一起创作当然很好，但纵使不能够一起创作，也不是说对方的创作的环境就要决定你可以怎么样使用这个词。好，不要让对方创作的智慧影响到你自己的人生。不可以影响，但是就是让它是正面的影响或创造式的影响。好，就欣赏，就它是一种欣赏的态度。欣赏。对。第四题就是，在日本让人觉得是一个比较一致化，比较不是那么多元化，能够接受多元化的不同类型、各式各样的人。所以通常如果一个人他的个性或者是比如说生活方式是异于常人的话，常常会瘦。所以你觉得有什么生存的诀窍可以来帮助这些人？可以搬来台湾哦，接受移民。那如果他没办法移民，那
你觉得有什么诀窍是可以建议那些不擅长融入人群的人，就是可以生存下去？隔着荧幕的话，我想是不太可能要求对方一定怎么样的，所以或许也可以考虑从网络上面来找到支持自己的社群。嗯，找到自己的社群。嗯。有点像您上次讲的那个 hashtag 的用语，是啊，就是即使自己原来看起来像少数，可是在网络上可能是少数。是不是少数，完全看你跟哪些人相处了。嗯，了解。好。第五题就是日本年轻人的哀嚎，就是在疫情的状况之下，或是甚至在疫情之前，那日本社会里面有年轻人已经觉得社会上的比如说教育的差距，或者是有没有进大公司那种正式员工跟非正式员工的这种就是待遇上的差距，已经让他们觉得很不安。所以然后他们也觉得政府好像没有采取措施去改善这种社会上的不平等或是落差，所以很多的日本年轻人觉得说啊，我们日本不能再这样下去了。那可不可以给日本年轻人一些建议，就是怎么样把这些危机感变成行动，才能够改变日本现况？无论如何就是要组织起来嘛，就是就像程序刚才那一题的答案，就是要先找到一些虽然看事情的角度不一定都一样，但是至少心里的价值是相同的人。那组织起来之后，一方面就不会觉得好像自己要做全部的事情，那二方面也比较能够找出一些可行的创意啊。那组织起来不一定现在都要靠所谓的领导人，那像我们看到现在很多就是所谓的 Be Water 啊这样子的组织方法，它是可以透过就是共同创作，而不一定要是哪一个人来当领导人的这种方法组织，那或许可以考虑。了解。所以就是要组织起来，一起去做一些事情，但是不一定要领导人。对啊。所以可以参考的方式是，您刚刚有提到是像香港的方式吗？就是 Be Water 的方式。Be Water 的方式，那G0B 那个方式也算是。都类似的，都类似的。好。第六题是问到，如果自己的言行被抗议或被抨击的时候，有没有可以幽默应对的方式？内心里来。你行你来。对，这边讲的是比较可能是比较是政务生的状况，因为你是在推动政务的。可是如果只是平常一般的，比如说打球姿势很好笑，就被人家取笑之类的，那你示范一次。好，就是请他示范给你看。这很棒。好，第七题就是谈到算命的事情。因为之前您曾经在小时候有一段时间研究过易经，是，然后有一段时间也拿着铜板去占卜，是啊，然后后来，但是后来就觉得后来就停了嘛，那现在您有算命的机会吗？还是建议读者怎么看待算命这件事？我想我现在是没有算命的习惯了，但是我想它也是可以做成一种组织的方法。比方说你是牡羊座，我也是牡羊座的呢，等等，这也是一种把人组织在一起，但是又没有什么牡羊座最高领导人好像没有这样的东西吧。所以刚才讲到的 hashtag， 像星座这一类的也是一种 hashtag。所以你的意思是说 hashtag 呢其实是帮助大家共同跟交流。对。那算命这件事情怎么样？对啊，就是如果觉得说，就是我帮你算命或你帮我算命等等，是一种让我们虽然本来看到的事情不一样，但是透过这样子也可以对彼此更加了解，那也是一种很好的沟通的方法。那如果有人擅自帮你算命呢？比如说有人看面相，可能在他没有经过你同意的状况之下，他就擅自宣布了，你的面相怎么样？那很好啊，我欣赏他的创作。所以那也是一种创作。当然了。好，他有他专业创作的方式。そうだ、私を。手下。手下。そうだ、私を。もし日本字。就刚刚杂志能言自由首相的这个特辑，是的。所以基礎の先生は有名な先生ですが、小鳥さんの手を見て両方マスカケースを見るそうで、とても小鳥さんと基礎の先生が興味を持っています。那里面的算命老师是在日本非常著名的。日本。
映像とかで。然后透过网络看到您的手相，就发现这边只有一条线，很特殊的。对，双手都是如此的。嗯，对，很少见，很少见的。嗯，嗯，所以，嗯，所以，嗯，这里面的老师说，希望能有机会坚定您的手相。所以是要拍我的手的照片吗？可以吗？可以吗？哦，那那。那正好，谢谢。或者我自己拍了，对，太可爱了，真的有人想要这样，这好有趣。对，因为中国算命也很多，包括紫微什么的。嗯，好，哦，了解了。那第八题谈到新建民航，就是因为欧剧场用那个华克人的那个手势。我那是疫情出现之后才，真的哈，哦，疫情出现才，对，因为是因为那个 blessing 很好，对对对，因为就是隔着网路也是要祝对方能够挺过这次疫情嘛，所以我觉得那个就特别有帮助。在疫情前我是没有这样，没有这样，嗯，那所以这边，这个就是记者小姐她的提问很有趣，因为她去研究过瓦肯人。所以他在问说，是不是因为您研究过瓦肯人的思想，所以觉得这个，所以纯粹只是借他那个 blessing。对对对对对。好，我了解了。那因为他刚刚研究过瓦肯人，所以他有发现瓦肯人的角色设定，他是一个可以控制情绪的，就是那个类型的人。对。所以那因为在日本啊，就是。愤怒这件事情好像是一个不是太被容许的事情，所以在日本就是虽然容易感到烦躁，可是不太能够容许被就是展现愤怒，所以您对于控制情绪这件事情有没有什么建议？就自然的呼吸，然后多睡觉吧。自然的呼吸，多睡觉。对啊。可是如果没办法多睡觉呢？那就至少深呼吸了。OK。这边这样，有其他要问的吗？因为很简单，我的时间差了，没有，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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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并不需要关注到为什么自己要这么愤怒的这个理由这一点。因为你如果特别去想我为什么那么愤怒，那你就就是还在那个愤怒里面嘛。对，那如果只是说，哎，那我在心里面有一个空间给那个愤怒，好像说你提供一间客房或一个沙发给一个来访的客人，他要怎么样随便他，那这样才比较不会跟他就是牵扯在一起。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自然的呼吸，睡觉，深呼吸这样。让不小心把让自己觉得烦恼的事情想起来的时候，要怎么办？没有，不需要怎么办。你想起来愤怒，不表示你要发泄出来。是，对啊。所以这个时候才做呼吸，就深呼吸，睡觉这样。是啊，是啊。这个方法是你自己发现的，还是比如说有哪位长辈跟你分享过他的方法？睡觉大概不是哪位长辈跟我说可以睡觉才会睡觉，大概一般刚出生就会睡觉了吧，应该是这样吧。对，深呼吸的话，确实是因为小时候就是我父母亲都在练气功嘛，所以也有跟着他们的气功老师学习怎么呼吸的方法，这样是了解。对，所以呼吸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可以调节情绪跟调节身体的方式。是这样。对，后面有 get 到干预讯息，就是呼吸，就是在可以调节身体跟健康。好，那就到第十题了，其实真的很快。因为最近我可以接受很多日本的邀约的访谈，所以很多日本网友就反映说，跟台湾相比，日本怎么会这么
点点然后请唐凤正伟救救日本，这是日本网友的哀嚎。对，那不知道您可不可以回复他们，他们的哀嚎，这要怎么办？不过我没有听到什么具体的问题。这意思到底是什么？他的意思就是说，他们觉得日本的状况，并不如他们想象的好。是，所以他们有听到你在访谈中有提到很多事情的做法跟想法，他们都觉得很棒。是，对。那我的意思，我想他们的意思是说，有没有办法就是请 Audrey 给日本建议，就是要怎么样才能够针对比如说现在艰难的状况，能够产生一个有建议或是有方法的那种机制，或者是是这样吗？是，就是那个，或者是说怎么样才能够想出方法？对。对，但因为日本是一个就是具体的一个地方，那你是要我对着就是整个岛许多岛说话，还是怎么样呢？就是所谓向日本提供建议，具体的来讲是什么意思呢？就有点像说，就是要向着地球给出建议，当然也可以，但是地球会不会听？对哪些事情提供建议？像台湾成功在一开始疫情开始进入的时候，在那个入境那个部分就单子就非常好，但是日本现在日本政府推动民众去多多去旅游，然后就也没有罚款的这样子的法律的这样子的力量也都没有，那所以听到台湾很多关于疫情方面控制的很好的例子，就觉得哦，台湾好好这样子，请唐凤委员来日本救救我们这样子。不过其实相对来讲，日本现在也是控制的还不错的，所以我觉得都是看怎么比较，不然我们也可以看着南极说为什么南极都没有人染疫啊，对不对？所以对，所以就是要比的话是比较不完的。我想主要还是自己能够在这里面做什么吧，一旦可以开始创造的话，大概就比较不安心的感觉就会比较少一些。所以我有 get 到一件事，就是自己能够做点什么，好像感觉都会比较安心。我们现在问到第十题，对不对？那之后有时间没办法，好，多问多问。所以接下来几题你们要自己问可以啊，还有没问题啊，当然，因为后面几题有就是本来是说那个后面要自己问，对不对？比如说第十三题之类的，那我们刚才其实问到第十题了，那十一题呢？刚刚不就是十一题吗？对。マスクマップをなんかすごく今有名なんで、例えばそれを日本も作ってほしいような声も多いですけど、例えばそのコメントに日本をどう返しますか？日本は嫌に作ってほしい。台湾は作ってもらえてて、でそれは羨ましいと、日本も欲しいな。でも政府は嫌ない。因为日本很多网友们知道说台湾成功开发口罩地图，然后日本政府其实没有有这种的地图，所以就是说日本政府也希望能开发像唐凤政委开发就协助开发的这样子的地图。那请问您对那些网友们有回复吗？
我想我们这些也不是我开发的了、其实是一些台南的朋友啊等等开发的，他们的作品也都公布在网络上、事实上在我们二月初公布之后，到了三月就韩国的一些年轻的朋友就说服了他们的政府去开放这个口罩的存量等等，所以也就在那时候就已经上线了。所以我想现在还需不需要就是强制征用或者是分配口罩，在每个国家都是不一样的情况、像在台湾其实自由买卖已经是很顺利的一个情况，所以是不是说现在在十一月的时候我们还需要继续征用口罩呢？我们现在也有在讨论，说不定到明年一月一号也许整个实名制就退场、也是有可能的，虽然还没有很确定。对，那所以我想这都是在当地的朋友们去判断。那如果需要什么技术上面的协助，我刚才提到这些公民科技的朋友们全部都是抛弃著作财产权的方式放在网络上使用。皆さん最初に、一個のところまで来たら、韓国の後ですね、で台湾ではもう自由販売、マスクの自由販売をする段階に来てまして、でかなり広がったようで、11月の今ですね、まだ徴用中かとか、でそれを来年の1月まで徴用、来年の1月に徴用をやめるかっていう可能性も今ある段階まで来てます。ですから、その場所によって状況が違うので、その技術を公開している人たちは、権利を放棄して公開している方なので、そういった技術を使っています。で、その場所まだ、所以您说，日本可以运用这些放弃财产权，他们的一些技术就可以开发自己的口罩。是的。所以我想，日本人是就太依靠别人了。コメントをしてると、そういう自分たちでどうにかしようっていう気持ちよりも、なんか助けてる。因为看到很多网友的反应，就让我们，就感受到好像都是依靠别人救救我这样子。不过我觉得也不都是这样子吧，我们看到很多次在日本像发生大的地震的时候，其实大家都自己组织起来救灾的，所以也我想不能够一概而论，只是说因为台湾有过2003年 SARS 的经验，所以我们准备的比较充足而已，倒不一定是民族性或什么别的。集まってその力を他の方々に助けたんじゃないでしょうか。また台湾は2003年の SARS の経験がありますから、ある程度準備ができていた。没有怎么样，没有人出来做事，的确那是一个很容易卡住的。是这样。接下来要讲那个在德国留学那个吗？没办法跟人实际见面的机会越来越增加，那这样子的时候，社群网站上就跟其他人见面的机会也随着增加，那这样子我们怎么就面对这个事情？我想有两个嘛，一个是说要确保说还是要有充足的休息的时间，因为在社群网站上比较不会说，我们从一个地方到通勤到另外一个地方，中间总是无论如何会有一段休息时间。那但是社群网站很容易你一直滑一直滑，或者是一场会议接着一场会议，一个表演再看过一个表演，好像中间比较没有留一段空白了，所以至少留个五分钟的休息，我觉得这也是很重要。第二个就是还是要睡够啊，你问我什么都是这样的回答。やっぱり立ち話の方法って一つがきちんと休憩の時間を取ること、普通だったら例えばコンサートとコンサートの間とか帰りと帰りの間に移動したりとか、時間到就睡了。对啊。本当に。だから、そう。5分しかないかな。闭上眼睛。闭上眼睛。睁着眼睛没办法。なんか、
睡眠に対して気をつけるとか、うん、その距離感とか、はい、うん、あります。请问一下，那社群网站上我们的发言或是自己跟其他人的距离感可能有所不一样的地方吗？那要需要注意什么地方？我觉得隔着荧幕，其实有的时候如果双方都是有高速的网络的话，有的时候反而看得更清楚，或者感受其实更能够好像沟通的样子。因为在面对面的时候，先不说戴口罩，其实表情看不太清楚，也是很容易因为就是现场的情况而变成大部分的时间不一定是专注在彼此身上，反而是隔着荧幕可以专注在彼此身上。但是当然，如果没有很好的网络的频宽的话，那很容易就变成是说，哎，看不清楚或听不清楚的情况，那样就会造成就是脑补嘛，就是在脑里补上缺的部分。那样的话，很容易会变成，哎，好像其实是自己的偏见啊，或者是创作啊等等，误以为是对方的意思。所以确保宽频是很重要的。はっきり表情が見えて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に集中できるということで、実際に対面するよりも逆に集中できるのがあると思います。で、菅さんとはその環境が良くないのはやっぱりその集中できなくなってしまうということが起こりますので、最も環境を強くすることは大事だと思います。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大家都心里觉得不安或是压力，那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在网络上很容易攻击对方，这样子的情况容易发生。那这样子的时候，能够给我们一些需要注意什么样的地方？你说如果自己忍不住要攻击对方吗？自分が受かる対応はしますか？自己不小心攻击对方，然后同时也受到攻击。如果自己不小心要攻击对方的话，我具体的建议是，你可以把想要攻击的话，真的打字把它就是写出来，但是不要按送出啊。很假动作。就是因为你心里有一些话，你想要把它写出来，是想说把它好像不是放在心里，而是要看到它外于自己嘛，这样子你才能离开它嘛，好像这样子。那所以像写日记一样，把它写下来无论如何一定是有帮助的，只是说对方看到的时候状况，因为隔着网络很可能时间也不一样了，而且具体的客观的情形也不同了，所以看到的时候说不定反而造成对方必须要想象你当年是在什么情况下写出来，造成对方的一些困扰。所以我具体的建议就是好像写日记一样的把它写下来，但是未必要发表出来。まずそういう時は両方のことですね。その気持ちを書き出す。で、そうするとその書くことによって自分の心の中のものが自分から切り離されて外に出ます。で、例えば日記とか、でもそれを誰かに見せたりする必要はありません。ということをまずしてみると。自分が攻撃されるときに同じでしょうか。想要您请问一下您的服装，我们在网络上看到您喜欢挑选蓝色跟黑白，是因为那个 SDGs 有相关的。是的。那所以想要我再问一下，就是 TPO 就是服装选择的时间跟地方跟就场合，这个您的想法如何呢？可是因为我现在穿的基本上都是设计师来找我，然后说帮我做的这样一套衣服。那像这件是
纺拓会，就是台湾拓展纺织的一个协会，他们的一种特殊的布料是完全用喝过的滤过的咖啡的咖啡渣跟回收的保特瓶做成的，那这个叫咖啡沙，纺纱的纱，所以它本身是一种机能型的布料，但是又有永续循环设计这样的一个意思。那运用这个布料的叫唐宗谦是一个设计师，那这是他应该第一件设计的衣服，那所以我是跟他买的，但是是他带着这样设计的概念来找我这样子。对，那他是在应该是台北服装的那个新人展吧，今年也有就是他的作品展出嘛，所以我是那时候可以做这个考虑的。デザインの名前が、はい。所以那您觉得衣服的穿着上 TPO 是重要吗？因为对我来讲，其实我每天都是穿这一套，所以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那但是当然就说，有些人问说，那这套的意义是什么？那我除了刚刚讲的颜色之外，就是会解释它的材料是象征着循环经济这样。好，因为我知道那你你说循环经济，circular economy， 对，是透过穿这套衣服来支援他们的活动，对了，来支援这个精神，就是尽量。不是只是废弃物的回收，而是回收之后我们叫 upcycling， 就是做出价值更高的，不管是社会环境还是经济的价值的产品。那请问除此之外呢，你穿着上还有什么注意的地方吗？像里面这一件是8月18号有一个叫做台湾蓝四季研究会的蓝染的朋友拿来的，那他也是跟日本的好像阿波兰染织作家协会等等有过一些合作吧。那因为这件倒是他们就是完全是希望我当 model 吧，就是穿起来让他们拍照来介绍这个的这件事情。那这个之后在媒体上面也有出现，在康健那本杂志上面。那今天因为时间我就不多讲这个蓝染背后的意义是什么，但是那个报道里面是很完整的。あとこの中に着てる洋服とかアーマーブランっていう洋服で、それでこれを着て中の仕事をしてそうですけど、はい、じゃあ、はい、じゃあ、中国か、はい、はい、是要问哪一个？是最后一题。最后，怦然心动那个吗？不是，是。最后题就是问到，当初从德国回来，因为本来似乎妈妈书里面写到是说希望能够在自己的地方长大等等，但其实我上次有跟你解释过啊，那时候其实也不见得就是如此，对。但是真正的提问就是说，
可不可以请您谈一下，就是不论在台湾或日本，都有人才外流的状况，就是有些优秀的人也会到国外去工作，所以能不能请您谈一下，您觉得一个有才能的人，或是自己觉得自己的才能，想要发挥，到底身在何处才能够发挥？嗯，意思就是说，是不是有特定的才能必须在特定的地方才能够发挥，还是其实不见得？当然，如果你的兴趣是当太空人的话，你在地球上可能没办法发挥到。总是有一些工作有它特定的场所。嗯，对。那但是要说这些场所是日本就一定没有，或台湾就一定没有，那也未必是这样嘛。因为我们现在不管是透过 AVR 的技术啊，就算你想要做这个在太空里面开太空船的训练等等，或者是要模拟那种失重的状态，那其实我们也都有这样子的一些器材可以去进行模拟跟培训吧。所以主要还是要从事这件事情是为了什么，那这个价值如果比较清楚的话，那当然就会跟有类似价值的人能够结合起来。那所以就像很多人问我学程式设计要学哪种语言，那我就说你想要解决什么问题，那想要解决那种问题的人用什么语言你就学哪种语言。嗯，就是我自己那最后一个问题就是，现在日本很多日本人感到疲倦，那请您给我们鼓励的。OK， 好啊，就是万事万物都有缺口，缺口就是光的入口。很好的结尾。问题，您最近有怦然心动的经验吗？目前没有。还是问了。谢谢你。谢谢，很高兴。谢谢。那太幸福了吧？您需要做两本。还好，还好，是支持的。我是想说，我们如果剩三十秒的话，用借你的手机拍一下我的手掌，我就不用再。希望能看到你的手指头。啊，真的。对。顺便连。指面貌全部。指甲都想要看。顺便连指纹都看起来。OK。好，谢谢咯。背面也要。都有了。好，谢谢，谢谢。